拜登普京私聊90分钟，让中共急跳脚，胡锡进带风向反路却。中共终于承认广东核电厂真的出事了。李克强视察东北，一介农民之口给习近平上眼药。全球十大重灾国，九国用中国疫苗。大家好，今天是美西时间6月16日，欢迎收看第二期万维读报，我是 Cherry。全球瞩目的美俄峰会6月16日在瑞士的日内瓦上演，美国总统拜登和俄罗斯总统普京首次会晤结束后，双方开始更大规模的会谈。受严重刺激的中共战狼按耐不住，中途跳起来企图带国际舆论的风向。有分析认为，从中共的宣传就知道他们在担心什么。美国总统拜登和俄罗斯总统普京的这场举世瞩目的闭门会议，从当地时间下午1点44开始，在3点17结束，共93分钟，稍微超出了原计划。参加闭门会议的除了拜登和普京，就只有美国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和俄罗斯外长谢尔盖·拉夫罗夫以及翻译人员。随后双方又展开了一个持续3.5小时的大会议，其中包括总统和双方的5名官员。此次峰会是在拜登上任半年后举行的，他将据此为美俄关系定下基调。外界认为，在美俄关系降到30年最冰点之后，拜登依然邀请普京举行面对面的会谈，这是美国希望平息和俄罗斯之间的矛盾，从而专心对付中共。拜登欧洲旅行之前，美国国内就发出了一系列抗共招式，如宣布恢复和台湾贸易会谈，参议院又通过了旨在科技领域与中共抗衡的法案，国防部长下令聚焦中共等。而在 G7 峰会和北约峰会上，美国又更大范围内巩固了国际抗共同盟。在此之前，拜登参加了北约峰会，在峰会的公报中第一次把中共列为系统战略威胁，这意味北约把俄罗斯作为传统安全威胁的立场正在改变，这导致中共惊恐跳脚。在拜登和普京的峰会正在进行之际，中共战狼《环球时报》主编胡锡进跳出来发帖，极力把风向引离中共。他称，会议本身发出了一个强烈的信号，双方都希望结束冷战后美俄关系最糟糕的时期，最起码要实现双边关系的低水平稳定，避免出现不可控的新冲突，这可能是会议的唯一成果。而在拜登与普京会面的前一天，中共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就吹捧中共与俄罗斯的关系日益密切，自称中俄团结如山，友谊牢不可破，两国是在动荡的世界中维持稳定的重要力量。赵立坚还称，中俄关系真金不怕火炼，任何企图破坏中俄关系的图谋都注定不会得逞。中国问题专家张家敦表示，在拜登和普京在峰会之前，中共媒体进行协调一致的媒体闪电战，这丝毫不让人感到惊讶。他认为，当中方媒体进行协调一致的宣传活动时，你就知道他们在担心什么。美国媒体 CNN 关于中国广东台山核电厂出现核泄漏的报道引发了外界的高度关注。6月16日，中共政府首度承认核电厂1号机组的确出现了燃料棒破损的故障，但是否认发生辐射泄漏事故。中共生态环境部在其微信公众号6月16日公布了国家核安全局有关负责人就 CNN 关于台山核电厂报道答记者问的书面声明。声明称，台山核电厂1号机组运行过程中检测到反应堆一回路冷却剂放射性比活动上升，但强调仍在规定允许的运行范围内。所谓放射性比活度，就是单位体积或重量中所包含的放射性量。声明又称，一号机组一回路放射性水平增高主要与燃料棒破损有关，但声明称核电机组运行过程中出现少量的燃料棒破损属于常见的现象。声明还称，目前台山核电厂周边辐射环境监测结果显示，核电厂周边辐射环境水平
未见异常，也表明没有任何泄露发生。中共核安全局相关负责人16日接受澎湃新闻的采访时透露，台山核电厂一号机组共有6万多根燃料棒，目前推算约有5根左右的燃料棒表层破损，占比小于 0.01%， 远低于设计中的最大破损 0.25% 的比例。这名负责人还说，所谓的泄露是指一号机组运行过程中监测到反应堆一回路冷却器的放射性活度上升，但其比例依然在规格书规定的允许范围运行的范围内，因此核电厂运行安全是有保证的。美国媒体 CNN 14日报道，由中国广核集团和国营的法国电力公司合资建设和运营的中国广东省台山核电厂出现惰气外泄事故。法国投资方在向美国能源部提交的一份技术求援报告中警告，该核电厂有可能发生立即的辐射威胁，而美国政府接获报告后也曾分别与法国和中共政府联络，讨论事态的发展。据美国媒体国家脉动引述消显示说，尽管已接获警告，但拜登政府相信台山核电站尚未达到危机水平。报道同时披露，台山核电站的大股东中国广核集团里面有拜登儿子亨特·拜登的数百万美元的投资。中共国务院总理李克强6月15日视察东北，在吉林省松原市查干湖镇，借着农民的嘴说出了粮价跌、农资涨的事实，网友直言是给习近平上眼药。而习近平2018年也到过查干湖，当时有网民接当地造假讨习欢心。据中共官媒报道，李克强6月15日到吉林省松原市查干湖镇图纳嘎村农田与当地农民交谈。现场视频显示，当李克强问农资涨价有没有影响时，农民回应说有影响，有点压力，现在化肥涨了，农资这块普通都涨，心里有点不踏实，感到种地有压力。吉林省是中国玉米主要产区之一，有玉米种植农民还向李克强提出玉米价格下跌等问题。据彭博社报道，李克强当时向农民承诺，政府将采取行动防止本地玉米价格过度下跌，以保护种植者的收入，确保他们能够应对化肥价格和土地租金的不断上升。对于农民反映的问题，政府会高度重视。有网友分析，这些信息都可以在报告中看到，现在李克强只是借农民的口说出来罢了。中堂大人又在给习皇帝上眼药了，李总还算是会做样子的人，比习包子好，但是农民收入这种受多方面影响的问题，有那么容易调控吗？李克强第二任期经常与习近平有不同调，甚至是对着干的嫌疑，因为外界质疑为习李斗。其中最为明显的例子是，李克强在去年两会爆出中国6亿人月收入千元，明显打脸习的脱贫大话。由于中共高层到访地方，当地官员总会安排一些临时演员充当群众，这次李克强与农民对话未知是否特定安排。2018年9月26日，习近平也曾前往吉林省松原市查干湖，当时央视播出习近平一行人观看渔民捕捞作业的情景，画面中水美鱼肥，渔民收获颇丰，有几个渔民手里捧着半人高的鱼给习近平看，习近平显然心情大悦，祝查干湖年年有余。不过有关片段却被网民踢爆造假。一位资料显示，身在吉林的网民安娜在推特说，习近平去松原看查干湖，全程都封路了，警察站岗好几天，查干湖现买了鱼往湖里撒，而且彩排了好几天。近日多份研究报告显示，接种欧美生产的疫苗的国家新增感染人数明显减少，而接种中国产疫苗的国家接种比例越高，新增感染人数越多。值得注意的是，全球目前疫情最严重的10个国家中，有9个国家采用了中国的疫苗。根据英国牛津大学创办的线上资料库用资料看世界的统计资料显示，七大工业国组织每100万人每天确诊人数，从今年4月出现高峰后已经开始出现下滑的趋势。不过英国从5月24日开始感染人数又逐渐攀升，已从每百万人每天确诊 25.63 人上升到了 86.48 人。而目前全球每百万人每天染疫情况最严重的前十名国家，截至6月9日分别是塞舌尔、乌拉圭、马尔代夫、巴林、阿根廷、哥伦比亚、苏里南、巴拉圭、智利与蒙古。其中染疫最严重的塞舌尔，截至6月2日时接种疫苗的人口已经达到
66.98%。值得注意的是，进一步追查发现，这十个染疫最严重的国家，除了巴拉圭是因为疫苗取得困难而无法控制疫情之外，其余九个国家都有大量或部分接种中国国药疫苗或中国科兴疫苗。而美国金融分析公司摩根大通日前在官网发表《新冠病毒研究汇编》，也发现类似的情况。摩根大通的报告汇总了各国接种疫苗后最新的情况。根据图标显示，在九个接种过莫德纳、辉瑞、阿斯利康疫苗的国家中，曲线下降走势明显。当接种人口超过 25% 以后，每七天的新增确诊数量便一路下降。从图中看出，在九个接种中国疫苗的国家中，除匈牙利外，接种之后的感染人数明显上升，接种比率越高，发病数量越高。其中塞舌尔、马尔代夫和巴林最为严重，在接种人口超过 50% 之后，曲线呈猛增的态势，一度攀升到图表之外。自从中国疫苗2020年12月30日获准上市以来，疫苗的保护效力就一直备受各界质疑。但另一方面，中共却不断积极推动疫苗外交，将疫苗输出换取政治资源。好了，以上是本期望维读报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我是 Cherry。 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您点赞和转发我们的视频，我们下期节目再见。